乐圈一圈，我林峰同拍档沙飞宝齐齐圈一圈你想知嘅娱乐趣闻。2020年嘅最尾一日，法国电子音乐大师 Jean-Michel Jarre 同 VR 团队联手推出一场45分钟嘅 VR 跨年电子音乐会 ，Welcome to the Other Side。呢场音乐会一共有 Welcome to the Other Side 现场、Welcome to the New Year、个人庆典同埋全球派对4个部分。阿 Jarre 为观众献上 Electronica 以及 Oxygen 等等嘅经典作品，诚意十足啊！幕后团队用 VR 技术打造出一个虚拟巴黎圣母院，几何光影搭配埋节奏强劲嘅电子音乐，视觉效果令人震撼啊！2019年巴黎圣母院经历一场大火，建筑受到重创，而今次 Jarre 选择巴黎圣母院做演唱会背景，是希望可以为古迹重塑辉煌之余，仲想所有人都可以齐聚网络世界，开心迎接新年啊！韩国人气女团 Blackpink 嘅成员 Jisoo 1月3日咧系佢26岁生日，嚟自内地嘅 fans club 咧出尽法宝啊，声势浩大咁样样为佢庆祝啊！嗱，大家坐定定，睇下佢哋咧为偶像准备咗啲咩礼物先，千祈唔好吓亲啊！为偶像准备嘅8大项目，首先包括首尔全线地铁站5586个 Jisoo 登上中国26个城市 LED 广告幕墙灯广告。捐出80,000支持各种的公益项目，举办广州实体展览会以及庆祝 party， 和成都某主题乐园合作举办为期3日的 Jisoo 主题日，在 JTBC 电视台登广告，为 Jisoo 首次担正的电视剧宣传造势。韩国汉光啊，摆放 Jisoo 主题的冰雕作品。最尾啊，仲有300台无人机灯光 show， 真系唔想知佢生日都几难啊！嗱，除此之外啦 ，fans 仲准备咗各种嘅礼物，足足有18张礼物清单咁多啊 ！list 上边有各种嘅名牌，全部礼物加加埋埋超过370万人民币，连 Jisoo 屋企人啦，同埋佢只狗狗啊都有份，认真豪啊！内地电视剧有个特色，就是经常用配音演员的声音代替演员的原声。为什么他们这么喜欢用后期配音？背后又有什么历史？不理你知不知道，我 Lam Sir 都会告诉你。中国电视剧发展30-40年，配音方面亦都经历好几个阶段。1980年代的录音技术严重不过关，无论拍摄咩场景，收音效果都不尽人意，于是一定要靠后期配音补救。知名电影配音演员李阳就曾经为1986年《西游记》配音，是成就孙悟空的幕后功臣。像是没有妖怪，路途平坦，他一路跑过去了。到了90年代，拍摄场地搬到室内，很多电视剧开始现场收音，处境剧《我爱我家》就是一个例子了。内地这几年的电视剧制作变得更加精良，观众对演员的要求也都更加高。既然收音技术进步了这么多，为什么还是要配音？其实原因有好几个的。出演内地电视剧的演员来自五湖四海，有时经常出现讲广东话、国语、台湾国语、韩文的演员同时对戏，这种情况就少不免要配音了。内地盛产古装剧，大部分都在横店这种大型影视基地进行拍摄，现场收音难免会出错，后期配音就是其中一个补救方法了。只是祖宗规矩，侍寝次日便要到中宫来行礼，不能不尊。不过最奇怪的原因似乎是因为有些演员做事求其，台词背不出。知名主持金星就曾经在访谈节目里面提到一位数字演员，这个小姐叫数字小姐呢，她的名字这么来的，12345678976543321。回头呢，导演再找人把这个音给她配上。表演行当，声台行表，声是第一位，但是演员原声出演的剧集少之又少，观众都逐渐麻木，真是好可惜啊。
除夕夜当晚咧，韩国演艺圈啊真系非常热闹。三大无线电视台除咗有新年倒数活动之外啦，仲分别系举办影视颁奖礼，为本台上年播出嘅电视剧咧就系派发成绩表啦。首先咧，我哋嚟睇下 KBS 电视台啦，周末电视剧《婚姻生活》狂扫男女青少年演技奖、男女新人奖、编剧奖、最佳演技奖等等嘅十个奖项，成为当晚嘅最大赢家啦。劇入面奉獻精湛演技的老戲骨千苦真就奪得最高榮譽大賞獎，實至名歸。至於 SBS 演技大賞頒獎禮的大贏家就是劇集 Penthouse。 Penthouse 包攬九個獎座之餘還驚喜爆出三視後，共同主演的金素妍、柳珍和李智雅齊齊獲獎，簡直就是三喜臨門。至于当晚的演技大赏，不负众望，由奇迹拍档的南宫文夺下。今次是他入行19年以来首次夺得大奖，真是苦尽甘来了。相比两个强劲对手，今年 NBC 推出的电视剧收视就麻麻地了。水木剧《上司实习生》成为了 NBC 去年的大热，在 NBC 演技大赏颁奖礼上，《上司实习生》连夺四个大奖，包括最佳剧集、最优秀演技奖、配角奖以及大赏奖。今次是男星朴海镇出道14年以来首次获得大奖。2008年他拿了 MBC 新人奖之后，时隔12年才再出演 MBC 的作品，还打破以往的成绩，认真可喜可贺。最近美国影坛又有一出新片值得大家关注啊！荷里活著名影星 George Clooney 推出自导自演新作《The Midnight Sky》，电影上个月在 Netflix 上画，不够四个星期就狂扫超过7000万点击，轻松打破以往纪录，非常犀利啊！《The Midnight Sky》改编自同名小说，讲述一个以2049年为背景的末日灾难故事。 George Clooney 饰演的天文科学家孤独留守在位于北极圈的天文观测站，为了拍出壮观的末日景象，剧组特登去到冰岛拍摄，每场戏除了要挨住-40度的低温，还要忍受台风级别的狂风袭击，非常考验剧组人员的体力和耐力。虽然电影在疫情爆发之前已经完成拍摄，但是今时今日戏入面描述的那种与世隔绝的孤独感，相信观众更加会产生共鸣。一个综艺节目好不好看，除了要看主持、嘉宾的临场功力之外，最重要其实是他们背后的制作人。今天我们就和大家一起盘点几位综艺界的金牌制作人。韩国金牌综艺节目制作人罗英石，花名叫做罗 PD， 因为制作出太多经典系列，就被誉为撑起韩综半边天的男人。他推出的《两天一夜》、《新西游记》、《一日三餐》、《搵食堂》等等的节目，几乎都是收视的保障。罗 PD 的节目这么多人喜欢，都是因为够创新。就拿《一日三餐》来讲，这个系列是开创了万综艺的先河。由于节目节奏是很舒缓的，嘉宾状态又很自然的，不少观众看完哇都说很治愈啊。节目里面还记录了明星的日常小事，带给粉丝不少的惊喜，可以看到哇偶像咁贴地的一面，又可以感受到平淡生活当中的小确幸，怪不得咁受欢迎了。同样在韩国有另外一位作出新花样的制作人，风靡全亚洲的偶像选秀节目 Produce 系列，由制作人安俊英一手打造。安俊英的出名不是因为他的节目好看，而是因为他够薄。他为了收视，他跟娱乐公司就勾结做马，提前泄露的比赛歌曲就必有背景的选手，又对其他的选手进行恶意的剪辑，可以说是名副其实的魔鬼制作人。近年虽然流行看韩国综艺，但相信更为人熟知的就当然是台湾真人 show 了。你又知不知道被称为台湾综艺教父的知名电视节目制作人就是王伟忠了？由他制作的综艺节目，无论是上世纪90年代开播的我猜我猜我猜猜猜，贡献了不少笑弹的康熙来了，定是吴宗宪父女档联手主持的小明星大跟班，都足以撼动整个台湾的综艺界。
每期精彩节目少不了呢一啲幕后制作人嘅功劳啊！佢哋付出心血啦，专注造声，为大家打造一个又一个娱乐大众嘅经典节目。啱啱迎接新嘅一年，娱乐圈就传出一个不幸嘅消息。一月一号凌晨，年近25岁嘅内地女星兼网红孙乔露因心肌梗塞猝死，令各界人士感到震惊同埋遗憾。孙乔露是不少人心目中的童年回忆，她13岁嗰阵出演儿童电视剧《巴啦啦小魔仙》，饰演女主角凌美琪爆红，前途无可限量。她15岁参演王晶执导的《绝色武器》，之后选择淡出娱乐圈专心学业，近几年仲转战做网红，吸引了不少 fans 噶。变大变小真的奇妙，一个咒语一个符号，一不小心就会一团糟。光鲜外表的背后，其实承受了很大压力。他在以往的影片透露自己喜欢借酒消愁，加上他患有抑郁症和狂躁症，身体一直麻麻地，还经常失眠，正值花样年华就离开我们，真是令人唏嘘啊。今个月3号，曾经出演过帮女郎的女星荷里活老牌演员 Tanya Roberts 就被她老公误传死讯，原本以为是摆了乌龙一场，点知最后她都是不敌病情，在4号晚逝世，终年65岁。Tanya 1975年入行，参演过很多套的大热剧集和电影，她曾经在2000多名的女仔当中突围而出，成功争取到神探俏娇娃第5季的其中一位女主角。之后呢，他又击败女星 Sharon Stone， 在《詹士邦》系列第14部《铁金刚勇战大狂魔》里面出任女主角，攀上事业的新高峰。1998年至2004年，他演出剧集《That '70s Show》大受欢迎。之后咧，佢陆续拍了4套嘅剧啦。2005年系正式退休噶。詹士邦系列电影是见证影坛的发展。近年多位邦女郎都相继离世，绝对是电影界的一大损失啊！历届邦女郎的离开咧，宣告电影圈一个时代的结束。不过长江后浪推前浪，每年我哋都会见到有新演员加入，为电影以及电视行业带来活力。新几年啱啱先开始啫，精彩的电影啦、音乐作品都会陆续出现噶。想知道有咩新血将会加入娱乐圈？黐住我哋就绝对唔会走宝啦！下个星期再见啦！